师傅，你说你这么大的个儿你不抬，让我抬，抽死了！太沉了！是他？他是谁？他就是瑶儿。是宁妃的宫女吗？嗯。师傅，我们现在怎么办呀？快去通知锦衣卫。好。嚯！这怎么回事？小蘑菇闻到了异味，我们过来就发现了他。这人是谁？这人是谁？你要问问你身边的程志远吧。你认识他？回大人，认识。哼，他是宁妃宫中的一个丫鬟，半年前因为犯事被逐出宫去了。既然是被逐出宫的，为什么会死在这儿？我方才已经检查过她的尸体，发现她已经怀有身孕。要知道，在宫中怀孕可是大忌，所以她被逐出宫是假，隐藏起来才是真的。这个瑶儿怎么怀孕的？那要问问程志远吧。我怎么会知道？我跟他又不熟悉。此人除了怀有身孕之外，死因也很清晰，不像是被什么利器所伤，更像是被什么深厚的内力打穿了身体。要知道，在这宫中具有如此内力之人少之又少。这宫中还有这样的高手？回大人，全锦衣卫的人恐怕没有这等功力。想必也只有一个人，白巫师。白巫师，他不是死了吗？他没有死，之前死的是他的替身，这一点袁志辉也知道。程志远，先把人抬走，后面的事情我们从长计议。是。来，把他抬出去。这件事你怎么看？先是太医，后是宫女，看来都是与宁妃有关之人。这件事就交给我们锦衣卫处理，你就别插手了。不能不插手啊！我们一天找不到白巫师，我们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你就听我一句劝不行吗？多谢云姑娘的好意，只是这件事情是我发现的，我就不能坐视不管。你，云姑娘，天总有亮的时候，事情也总有明朗之时。哟！哎，师傅，你有没有觉得这个云大人跟之前不太一样？我觉得这里有大问题啊！斗嘴。嘿，我跟你说，你别不爱听，有些时候我说的可能是对的。程大人，你们两个先出去吧。是。瑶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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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没有死，你还活着，对不对？孩子死了。我知道，这宫里怎么可能会有帮助我们的人？是你太傻了，太轻信了。只要你活着就好，只要你活着。我也不想死，我们不是要一起出宫吗？然后生儿育女，一起过我们的小日子吗？别说了，都是我不好，我早该带你出去的，也不会落得如此下场。
那我们现在就走吧。好，好，我们现在就走，永远都不要回来了。这次不管怎样，我都不会丢下你一个人。瑶儿，瑶儿，瑶儿，瑶儿。瑶儿，程大人，谁？是你？你为了套我的话，不惜利用一个死去的人，亏你还是个修道的。小蘑菇曾经看到过你和瑶儿私会。没错，我与瑶儿是真心相爱，她肚子里的孩子也是我的。事到如今，瑶儿与我的孩子都已经死了，我活着也没什么意思。你想怎么办？大人，对不起。没事。我与瑶儿一见钟情，虽然我知道身为锦衣卫与宫女相恋是宫中大忌，但还是忍不住与她偷偷相会。嘘，你偷偷出来，没人知道吧？没有，聂妃娘娘已经休息了。这几日不见，我真的好想你。我也是。你我相恋是宫中大忌，你有没有后悔过？只要你心里有我，我就不后悔。生是你的人，死是你的鬼。那段日子是我人生中最快乐的日子，直到有一天，志远，我怀孕了。真的，太好了！你一个宫女突然怀孕，这可是死罪啊！我知道是死罪，但是我并不想把我们的孩子打掉。要不，我们私奔吧？私奔？那你舍得舍弃你的大好前程吗？
程大人。程志远，我对不起你。程志远死了，杀死自己的手下，不好受吧？瑶儿要是不死，程志远就不会死。你这是在怪我吗？不敢。他们私下偷情已是死罪，我帮他们隐瞒了这么久，已经是对他们的恩赐了。要怪就怪他们明明知道宫中有规矩，却还要在一起。还有你，埋个尸体都埋不好，还让天不同给发现了。若不是如此，程志远还能多活几日呢？你口口声声说天不同不会来破坏计划，可围巾的局面，你还控制得了吗？是我无能。这句话我已经听腻了。围巾之计，我们只有提早行动，要不然还不知道会生出多少枝节。那您肚子里的移魂鸟怎么办？移魂鸟已经成型，只是多耗些阳寿而已。云香容，你和我都没得选择。那您准备什么时候行动？今晚，只要过了今晚，几个天牧童恐怕也是没用了。我怎么睡一天啊？师傅，师傅，师傅哪儿去了？哎呦！叫师傅出来玩会儿。嘿嘿。哎呀！
人呢？人呢？人到哪儿去了？你谁？谁呀？谁呀？宁妃，怎么是你？你不在宫中养胎，到这儿做什么？我心中挂念太后，便来看看。你的孩子？孩子已经出生了呀！你又发疯了！来人，来人呐！别喊了，太后总是操心，如今也该歇歇了。你要做什么？你也是妖怪？怎么又是妖怪了呢？说的可真难听啊！龙种呢？哪儿来的龙种呀？我腹中怀的可是移魂鸟，如今已经长大了。天木童，天木童，别喊了，老东西！今晚谁都不可能来救你了。你是我？我是谁呀？你当然是我了。你这个妖人！你自己看看吧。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有这么惊讶吗？也是。这个世界上，谁能面对面看到自己的样子啊？你居然跟我换了身体！没错。怎么，给你换个年轻的身体，你还不满意了不成？你这个妖人！你要拿我身体做什么？你放开我！快给我解开！来人呐！来人呐！来！天木童，你终究是斗不过我的。我听着也挺好，就是咱就说的是导演对不起。我说导演对不起吗？对呀。啊，一直在说，没发现你吧？导演对不起。谁在猜？花瓣散开，掉落，风轻着断手。秋过，谁剪了黄绸？痴心的结太多，多情真难过。这爱恨的漩涡，谁破？